各位好，欢迎收看财经演绎，这是我们普通话财经推出的全新 talk show 节目。那每一集我们都会请来不同的嘉宾来跟大家讨论一下时下的财经热点话题。我们第一集就请来我们的重磅嘉宾，来自中原集团创办人施永青先生。施老板您好。大家好。是，还有这个 James 啊，是我们平时股市的常客，我们讲地产股讲得多，讲楼讲得少。先欢迎您，王荣坤先生。 James 您好。大家好。是，先跟大家聊一聊这个楼价的话题哦。跟 James 我们都是有过不同城市生活经历的哦。您觉得哎，来到香港是不是真的觉得这个楼价很吓人，这个升幅也很恐怖啊？那我觉得在，因为我们也在美国待过，也在国内待过，然后就感觉到现在在美国，就不是现在了，基本上这么长时间在美国那边买楼的这个成本都是要比在香港这边低一点的，而且是就算是不是那个用一票过的现金全部去买楼的话，就是算那个供楼的成本，供的年限也要比香港这边是少了很多。因为就算我们现在去计算一下这个1000万楼以下的80%按揭，那80%按揭如果算每一个中产家庭的就是中位数收入大概35500每个月，那他们大概拿20000块钱出来供楼，一共得供33年，所以这个我想在全球其他各地都比较少见，对不对，施老板？这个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呢，就是香港的楼价呢，其实还是政府征税的一种方法，就是香港一般进出口都是免税，对，企业税又很低，只是16.5%。但是政府要做很多基本建设啊、福利啊、教育啊。要花很多钱的，香港又没有资源资源，以前唯一的方法就是靠卖地，卖高一点，你供应多了，地价就不会高了嘛。所以政府呢，以前从殖民地时代开始呢，都是一点一点慢慢的卖，说这面粉贵了嘛，面包所以卖的也贵了，这道理。对，所以这个你要解决这个问题呢，你就要想办法将来香港的税收从哪里来。所以有些人说可能要收什么消费税，消费税呀，或者要加一点什么税呀，否则的话曾经也试过97年之后，董建华先生不是有85000嘛，一下子房价就掉下来了，整个香港都出问题，房价跌了，跌了不小啊，97年跌了70%啊，很多普通人的资产都蒸发掉了。对，没错。所以我们解决房屋的问题、房价的问题之前呢，先要解决好政府的财政收入问题，另外怎么去解决好普通人的财产，尽量不要让它蒸发掉，也要保护普通人啊，尤其是中产阶级，他一生中把所有的基础都放在房子里面，没错，一下子房价都跌光了，那他们怎么生活下去？稳定可能又不是什么正面帮助，所以这个不是一个简单的问题，是从源头上找原因。不过我们之前还说吧，说这个社会运动啊，然后之后又这个相关的新冠肺炎疫情啊，大家总觉得会复制原先这种跌势。您觉得这一轮为什么始终跌不下来呢？或者说为什么呢始终咬住高位呢？很多人都前一两年都说香港的政治环境、经济环境都是负面的嘛，坏消息一大堆，又说有人移民啊，人又走了，要把房子卖掉啊，但是实际上呢，香港想在香港住下去的人还是很多，因为现在我们每年的供应量才15000个私人单位，15000个是什么呢？香港有250万个家庭，如果1%的人达到可以买楼的资格，也有25000个，就是不需要全香港的人都买得起房子，只要1%的家庭买得起，就把当年的供应量全都消化掉，还不够。那不够怎么办呢？资本主义社会的分配资源方法呢，就是用价格提升。没错，这么多人买得起，就剩到剩下15000人买得起。
但这就有一个疑问，大家觉得那楼市就只能是富人的游戏吗？就这难道就是固定思维？ James 你觉得是不是这种感觉？我觉得现在大概如果没有这个，就很多年轻人置业，我觉得还是蛮有困难的，因为就刚刚讲过的那个入息中位数，然后再讲一下他们要给的按揭的这个所要公款的年期。那所以我所认识的不少的年轻人，说真的还是要靠父干，对不对？家里人提供一些支援，然后把首期给掉了，他们之后的公款才没有那么大的压力。那我是比较就是觉得这一票的这个年轻人，其实在最近一段时间受的苦还是蛮多的。这个当然不是一个很理想的状况哈。我是愿意看到大部分人都买得起房子啊。怎么去解决刚才我说的财政问题啊，跟普通人的民生需要的问题呢？现在其实香港也在把由政府补贴的房子跟私人房子分开，是比重是现在是7:3啊，所以私人房子价钱不跌的话不要紧啊，政府已经照顾了70%的人，所以只要政府建多一些公屋啊、居屋啊，就可以把70%人的需要解决掉。私人市场呢，不是普通人都还的。只是30%收入最高的人去参与的。所以首先第一部分要支持政府把公屋居屋做好，这个是社会稳定的需要。不过那你觉得长期就增加供应啊，大家一直觉得那我想要这个面包卖的便宜，那我也总得有多一点的面粉嘛，这是觅地不也是一个比较大的困难吗？之前又说这个这个各种明日大雨有各种各样的计划，你觉得对于接下来政府也好或者整个这个市场也好，怎么去找这些供应到底在哪里呢？地很多，香港现在用在住宅的地啊只是占整个香港的面积的7%。你只要再增加7%，我们就可以住的比现在的大一倍。这个还是按原有的容积率啊去推算。如果你一下子找不到土地，你只要把一些旧房子的容积率，如果它重建，给它多一倍。就是不是说8倍变16倍，就是8倍变9倍，那增加的数量就很多，新的供应很多，旧房子就会去拆掉，开发商就愿意去买这个旧房子重建，我不会把利益输送给开发商的，开发商还是要补地价，你多了一倍就要补这一部分的地价。但是对原有的小业主来说呢，由于发展权增加了，开发商是愿意去买这个开发权的，所以他们就会收到多一点的钱啊，去自己换楼了。现在一些旧房子是要去收回来是很难的，现在叫这个叫城市重建局，要用7年里面的新房子跟他们去换的，他们还不是挺愿意换啊。但是如果这个发展权可以增加的话，开发商就愿意给他们多一点钱了。但似乎也是这种是推进的难度好像也比较高一点点哦，这个各方的利益怎么权衡的？应该当年做什么事情香港都有人反对，就要看政府决心大不大了。其实最近我发现这个楼价，大家似乎这个憧憬越来越高，是我往上推的一个其中原因。大家觉得，要开关了，内地人要来香港买楼了，所以大家都怕，只怕买少，不怕买错。您觉得是不是这种因素？到底这个内地购买力，我们会不会憧憬的太高了一点？其实内地人买楼，占香港的市场20%左右的，来了香港。之后他们开关之后会不会多一点人来呢？当然有了，当然
有些人说他们来会把原有的房子卖掉，是有些人说他们会来买新房子。嗯，我的感觉呢，来买新房子的人会更多一点。如果他们要卖掉原有的房子，他不用亲自下来啊，他打一个电话给我，我就可以替他卖掉了。可以啊，买新房子才要去看的嘛，卖原有的房子看也不用看，叫律师楼替你收钱，把文件寄上去就可以签了嘛。看来大家对于这个内地购买力还有一丝憧憬和想象。不过我们这一节时间就差不多，我们先聊到这里，下一节再请施老板来给我们点评点评更多关于大湾区的楼市市场，稍后再见。继续回来财经演绎啊，我们继续来请施老板谈一谈相关的话题。哎，施老板，不知道您知不知道，最近您在内地可红了，不知道 James 有没有看到一些相关的报道？对，都上了微博的热搜，这个非常不容易。很多人都在讨论您，主要原因我要跟大家再复述一下啊，就是关于这个三孩政策。哎，您之前在一些相关的文章中发表说，要生了两个孩子才有权使用一些计生产品，哎，让内地很多网友很不满啊，对您这都多踩了一脚，您怎么看这个问题啊？主要是因为香港有些人啊，想把我污名化啊。其实我的提议呢，不是说今天就退行，但是我看到一个很明显的情况，就是人类未来会面对一个出生率不足的情况。这种情况呢，不但会出现，在香港啊。这些地方将来就是连一些落后地区也会出现啊，所以我相信比如说过了50年之后啊，人类面对的问题呢不是人口过多的问题，而是人口不足的问题。你看中国政府，我相信他也意识到以前是一孩政策，是，后来开放叫两孩，现在三孩，为什么要这样？就是他也估计人口会，将来不足，因为现在发达地区大部分都，上不到，1.7，啊，有些地方亚洲有些地方只是1.3，理论上呢，一对夫妇要上2.1，我们这个人口才能够平衡。否则两个人才上1.5，那越上越小嘛。但是其实现在内地，我看跟我同龄的人啊，我是90后啊，就是一孩政策当年的一个这个受惠者。我们家就是我这一个小孩，大家就是说，哎，那我现在变成夹心饼干了，我上面有2对老人要伺候，我下面再生3个孩子，谁帮我养？不就您做这地产行业，我买房子也买不起。所以当时对您的言论为什么有这么大的反应？大家一部分也好像在担心这个哦。但是，我认为不生孩子跟经济问题，关系不大。我们那个年代啊，都上，小的有4-5个，多的7-8个，都有。是。那时候很富裕吗？也不富裕。将来一定是越上越小，所以我才说到了问题很严重的时候，用什么方法解决呢？就是不允许没上够的人去避孕。这其实现在听起来，哇，你好像是侵犯了女孩子的自主权，但是你看人类历史上，啊，一路中国都是。有个说法叫不孝有伤，
无后为大嘛。是在这个 Y 世代之后啊，也就是美国那边叫 Millennial 这一票，我们就不就我就我比那个 Millennial 稍微年纪要大一点，但是我仍然觉得说能够感觉到他们对这个生育啊，或者说传宗接代的这一种，你说历史赋予他们的责任，或者生理赋予他们的责任，这一种责任的一个抗拒啊，他们的大概就觉得说看到社会上面，个人更重要啊，对对，是大家都是个人主义现在盛行，也未必是个人主义，我倒觉得说他们就不是很习惯说有一个他们一定要做的事情，也不是很习惯有责任这个概念，习惯对从社会给他一个责任在没错个人身上。哎，不过说到这三孩，还要说一说三孩的影响嘛。哎，之前我们这个港股市场还炒作过相关的股份啊，大家要对也是各种各样的啊，这个奶粉也好。哎，您觉得对楼有没有帮助？孩子多了，大家就买楼的这个需求也能多一点。这个不是唯一的因素，香港人多啊。也不是买不起嘛，但是楼价一直很贵啊。楼价很贵，我刚才说是政府的某些政策做成的。房价升多少，主要的因素就是土地上的人的生产力有没有上升。好像深圳，以前我60年代就去深圳了，深圳都是绿油油的一片稻田，没错。这个土地拿来种田，就是亩产千斤，一年也收，几块钱租金啊，因为这种出来的粮食，农夫一家人吃完了，已经没多少剩下来交租了。但是如果这个土地拿来做工业，它增值能力就强了，你可以引进科技，引进管理。你农业你不可以揠苗助长的嘛，所以工业的增值增加，如果说你们金融的就不得了了，你看 IFC 啊，一英尺的土地，一个月的租金都100多200块，它楼高有几十层100层，那它单是租金一尺土地可能也给它提供几万块的租金一个月啊。所以深圳升得很快，因为它生产力上去，整个大湾区这段时间都增加很快了，所以如果你买房子，今年好像深圳那边回了一点，对不对？回的深圳回了一点是政府杀下去的，政府你高层交登记也不许你登记，银行也不许你贷款，但是中国很多城市，大部分的人都想去深圳发展，人口不断的增加。收入不断的增加，所以深圳的房价比香港升的还要快。不要说深圳，就是你东莞啊、惠州啊，这个叫大湾区里面比较热门的地区，也升得很快的。是。我们公司当年很早就去内地发展了，但是在大湾区，我估计我的工作人员差不多有20000多人了。那以后我们集团，比如说在大湾区发展，或在内地，现在其实内地的这种和我们中原比较类似背景的中介机构也很多，人家而且那边流行这种烧钱的玩法啊，就会不会跟我们香港本身本土走出去的这公司，这差异也比较大。其实我是90年代初去内地的，跟我一起上去的也有一批，大部分都死光了。我算是做的还算好的，我曾经有相对一段时间我是中国做了最大的房地产中介公司，到了金融海啸之后才有一批新的内地的企业家，因为有了物联网之后，给很多人一个更加宏伟的愿景，觉得它可以颠覆旧的营运模式，没错，引进一个新的模式，把旧的一套完全推倒重来，所以我们
本来是做得好了，反而变成淘汰的对象，也是因为你曾经做得好，你不愿意去改变嘛。当然现在我们去追啊，但是你要推翻自己去做一个新的，难度是比较高的。嗯，啊，但是你说香港的公司进内地，哇，除非你真的有很有创新能力，啊，也有比较宏伟的愿景。你没有宏伟的愿景，你就没法汇聚人才，汇聚资金。现在做房地产跟以前不一样了，以前是夫妻老婆店也可以做，现在是大企业。你看链家就他们贝壳在美国上市，上市的市值比香港新鸿基地产还要高啊。内地的企业家说，我在中国做了最大，就是全球最大，你在香港做了最大，哇，老鼠尾巴尖一段的。嗯，那我们关于这个中原未来的发展愿景，我们继续关注啊。今天非常感谢石老板做客我们的节目，也感谢 James。好，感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一期财经演义再会了。